1960年5月，南美洲智利附近的海底发生了一系列大地震，从5月21号凌晨开始，一直持续到6月23号。前后1个月的时间里，先后发生了225次不同等级的地震，其中有10次地震超过了7级，3次超过了8级，最强烈的一次呢是8.9级，发生在智利奇罗埃地区，并且引发了全世界范围最大也是最严重的一次海啸灾难。这场灾难呢导致了数万人遇难，超过200万人无家可归。海啸到底有多么恐怖？全球有记载的破坏性海啸大概260次左右，平均每6-7年就会发生一次，其中80%来自于环太平洋地区，而日本列岛及附近的海域的地震又占太平洋地震海啸的60%左右。2011年3月11号，日本东北部海域发生了9级大地震，此次地震引发的巨大海啸对日本可以说是毁灭性的打击，而日本福岛第一核电站泄漏就是本次灾难的杰作。海啸的形成的原因有很多种，海底地震、火山爆发，或者水下塌陷，或者山体滑坡等等等等，都有可能造成海啸。而地震海啸呢，就是最恐怖的，并且破坏力也是最强的海啸。震源深度小于20到50公里，或者达到6.5级以上的地震都会引发海啸。而因为地震引起的海底地壳变动断层，海底地壳的急剧升降，则会让海啸的波峰更高。1960年智利大海啸波峰平均高为10米，最高的可达25米左右。而据历史记载全球海啸波峰最高的一次是1958年，地震是阿拉斯加海湾附近的山体滑坡，整整9000万吨的岩石砸入了阿拉斯加海湾，在狭窄的范围内掀起了525米的浪花，还把2艘小皮艇直接就推到了海拔500多米的山顶上。当然，海啸的破坏性并不是海啸的波峰高低来决定的，而要考虑到波长和波速。地震海啸的波长很长，短的有几十公里，最长的呢可达500-600公里，而且传播速度是非常快的。海啸发生时它将会以每小时600到1000公里的高速传播到很远的地方，上一秒风平浪静，下一秒就可能面目全非。1960年智利海啸生成后首先冲向了智利海岸，直接导致数万人的遇难和失踪。沿岸的码头呢全部瘫痪，200万人无家可归。海啸引起的巨浪以极快的速度席卷整个太平洋海域，扑向了南太平洋海域的新西兰、澳大利亚，然后在悉尼港形成了巨大的漩涡，随后又扑向了菲律宾、夏威夷和日本海岸。全程10560公里的路程这个巨大的海啸仅仅用了14小时零56分钟，它的时速高达707公里。而在智利平均高10米的海啸经历了1.7万公里达到日本的时候，最高的波峰还有8.1米。从实测得知地震海啸对海岸的每平方米的冲击波压最高可达30吨，相当于每平方米压缩了10头亚洲象的体重。强大的海啸对一些沿岸国家和地区的人民财产安全构成巨大的威胁，造成无可挽回的损失。也许好多人都还在抱怨老天的不公，可回头想一想，在不可力抗的灾难中，遇难的人连抱怨的机会都没有。好了，今儿就到这儿了，我是过客，我们下期见。